经济部筹审会的说法，他们明确说南海控股是中资，但他认为受中国影响过大，有国安疑虑。来来来，这个哦，重要事情哦，要照稿念。这个渊德标公司哦，事先有获得经济部核化的证书啊，证明他们不是中资公司，也因此他们取得了投标的资格。那么在得标之后哈，经过五个月的审查，你知道哈，今天投审会并不是以他们是中资公司为理由驳回申请，而是又改用另外一条法令《外国人投资条例》哈，以违反国家安全为理由驳回申请。不过我们当时也提出一个疑惑，就是说那同一家公司投资这个民进党中常委经营的阳信银行，没有国家安全的疑虑，那当然他们会有他们的说明了哈。不过以没有客观标准的国家安全当理由来驳回申请的时候，我认为这个会造成外国公司哈投资台湾的不确定性了哈，应当日后会有不利的影响。不过是这样的啊，台湾毕竟还是一个法治的国家了哈。我们在现行法令之下，还是按照现行法令做事嘛，哈。所以目前我们台北市政府是表达尊重投审会的决议。那么后续要怎么处理呢？我们是看得标的公司的反应嘛，哈，再决定下一步。那我们也不能去预测说得标公司是要假处分、要诉愿、要行政诉讼，我们也不既不预设立场，也不会去下指导棋，我们就看目前的原得标公司的后续反应，再决定我们下一步怎么处理。不过比较确定的是，我想这个应该会拖很久。你听到的当下有没有觉得很不爽？也没有说爽不爽了。我们这种亚斯伯格症本来就没什么情绪。不是啊，因为你当初答询徐小新的时候，曾经说过，如果以国安疑虑，一定会跟他们翻脸。这件事情会让你觉得很想跟他们翻脸。哎，那是这样的，我觉得。就事论事的哈，还是政府做事还是要可预期的哈，有规则可预期的。这种，如果说要花五个月要用这个理由，我觉得还是，我还是觉得说，那为什么要花五个月才能够决定他有国家安全疑虑的？奇怪。是啊，所以你会觉得这是有政治那个干预吗？一个的，因为你会被抽号码牌。你昨天上午才呛蔡英文，下午就被驳回了。那就很赞叹这个民进党政府的效率突然变好了。可是你会不会觉得这有政治力的感觉？这个是民进党中央政府要去回答问题，不是我要回答问题。那你自己认为有吗？因为像这样，你刚才的说明里面似乎认为他们的标准是变来变去。哇，昨天我知道经济部次长去主持那会，就是这个案子一讲完就走了嘛，所以。我觉得是这样的哦，我们也不愿意预设立场的，我也不愿意去替人家解释嘛，所以所有这些应该是投审会要出来说明的。所以你未来是会重新开标呢，还是走第二个预约的这个公司？这个也要看，这个我觉得言之过早了。为什么呢？因为原得标公司也不可能完全没有反应嘛，到底要采取哪些反应？因为我们要看。有时候这诉讼一拉会拉好多年了，因为我们上一次，当时郝龙斌政府那个案子，我们单单在法院诉讼就花掉两年半了。可以说双子星安在你任内可能胎死腹中吗？比较可惜的，因为以北门为中心的西区门路计划几乎全部都完成了嘛，就差一个双子星了，所以算是一个遗憾吧。但像如果再这样看下去的话，感觉上您的西区门户计划就是被卡住。没有的，是这样的，大部分都完成了嘛。我们台北市政府可以做的都完成了嘛。现在还没完成的是文化部管的铁道博物馆嘛，邮政博物馆嘛，还有一个双子星是被投审会卡到，就这样。现在有幕僚说这是一种好像对你抹红的另外一种方式，因为把你就是他们认为就是有中资介入的这一种可能会有一些影响的，然后现在蔡政府把它挡住了。我跟你说哦，台湾其实这样的，大陆还是世界第二大经济体嘛。你要全部入有中国承诺的公司，通通不准投资台湾。哇，这个也是很麻烦。你要怎么追？很多公司还是多多少少会有中国的承诺嘛。还有一点是这样的哦，他拿钱到台湾买房地产，
应该是他怕我，主要是我怕他，那奇怪的。像你前两天说放狗咬人，你这次有觉得又被咬到了吗？我看这一只不是狗，是老虎吗？比较大只一点，是老虎吗？我不晓得。那你跟民进党的关系会不会像松松 CP 一样离婚回不去了？啊，你跟民进党的关系会不会像韩国那个明星夫妻一样离婚就回不去了？那个韩国明星夫妻？宋仲基跟宋慧乔。你把酸姐看后尾名词。市长，这个案子如果不是选举年，你觉得有机会过吗？Who knows？ 所以这是有影响。好了，还没有。现在大家认为现在还有，现在认为就是说，除了双子星外，之后如果像是大巨蛋有遇到中央的部分，可能也会变成像现在双子星的下场。哎，反正我们就是怎么讲，匍匐前进，尽量做嘛。研考会昨天发布了一份就是东区的民调，说现在台北市仍有83%的民众在逛北市。那议员质疑说，现在公布这民调好像要帮你擦脂抹粉。东区商圈的民调。哎呦，不需要了，没有事。双子星是不是可以？我们可以说双子星你任内无望吗？可以这样解读吗？哇，他本来要盖好就要好几年的时间了。坦白讲哦，他重大市政建设常常也不是一个任期可以盖完的。后来发现我们那个公仔从画图到盖完都要6年，所以常常市政是一棒接一棒嘛。只是说我们在我们任内，我们努力的做，就这样尽量做嘛。你们认为这个是民进党是刻意卡你，不要让你有重大政绩？这议员认为他们的看起来是这样子。哎，不要。哎，外公哦，这样也不要把人家想的那么排心了，这样。所以你觉得蔡英文是逢中必反？没有啦，我觉得这样的哦。当然，不过我觉得还是要务实一点的，就是说我倒是讲，还是那一句话，还是要把台湾的整体利益哦，跟人民的最大福祉当作最重要的考量啊。当然，我个人在做决定的时候，常常会想到说，这个有没有符合台湾的整体利益，或者说适合符合人民的最大福利？但是我们没有办法要求每一个人都这样想，就这样。所以，谢谢。